OK，上次我有做了 Boulder 的 Yamato 跟 Verify 的 Yamato 这两家的对比，可是我在介绍的时候，我反而忽略了很多东西，所以这一次我又从总代理那边又拿了一盒 Yamato 过来，这次就是要比较完整的去介绍边境的大盒它的产品的所有细节，因为上次只有讲一部分，因为影片实在太长了，我觉得应该不会有人看这么长的一个比较影片。对，所以这一次是就专门就为了边境，然后来做了一个比较的影片。那我看看他这一次寄来，因为上面还有一个东西，我不知道是什么东西，所以我再看一下。哦，我之前叫的货，这次也都到了。好，这次就是必须要很完整的来开箱，做一个边境大盒的介绍。然后东西放在里面。边境大盒哦 ，Boulder Yamato。一开始哈，我们当然在模型店里面看到模型的时候，第一个吸引的是和绘这个东西。那我必须讲的就是 Boulder 的和绘是由一个叫 Jason， 应该是王文修王先生他所画的。那他的画风真的是非常的漂亮。其实这个不是在帮 Boulder 讲好话。上个礼拜哈，我的大盒刚到货了以后，就我们台湾这边有一个弟弟，他从台湾的中部骑着摩托车到我这边来，他就是为了这个来买的。其实他看到和绘之后，他决定了，就是他想买的是边境的大盒，然后来这边，我也给他看了我制作中的边境大盒，给他看了制作中的野火大盒，甚至连田宫的78025也给他看了。那最后他的选择反而是买边境大盒，所以说实在的，就是边境的大盒的和绘真的是画得非常的漂亮啊，然后包含了这一排字大舰巨炮时代的这个叫做结束的意思。因为从大河以后几乎战舰这种东西在海战上就已经没什么作用了，都是航空时代的来临，所以这个是大舰巨炮结束的一个代表作。那峰会上面这样子画，我觉得也是讲的非常的合理。画风就是在应该是纺织甲海战的这个时候，只可惜纺织甲海战的时候后面是没有三角吊车的，在最后纺织甲海战的时候，大和号是没有带任何的水上飞机出门的，也没有打算要回收水上飞机。好，打开了以后呢，跟上次一样，这个是属于国外版本的，所以它的保护会做得比较好。那包含了船身也一样放置的方式一样是用了气泡袋包起来，用气泡袋保护板件。那我们刚刚拍的影片，从刚刚到现在没有经过任何的剪接一样10颗片就摆在里面，10颗片一样折弯了一小角。说实在的，边境最好是不要用做战车的这种理念来包装船模的这种东西。为什么？因为你像以战车来讲，每一块板件的大小几乎都快一样大，那跟盒子的差距也没有很多，所以板件跟板件相叠比较不会有
蚀刻片跑来跑去的这种问题。那船模呢，每一块板件大小不一，它有可能在盒子里面就滑来滑去啊，被零件压到，所以就会有这种变形的这种状况发生。而包含刚刚是邮差送来的，邮差在送的时候，他推个推车，他是把整个大和号是立起来的方式，然后零件就会偏到一边去，所以东西就会被压到。我们没办法去要求送货的人怎么样放这个东西，一定是以他们的堆叠货物的方便为主。所以希望以后边境如果要出船的时候，它可以用个盒子把蚀刻片保护起来，因为一个盒子说实在的，对他们的成本并没有多少钱，可是可以挽回很多这种被折弯的东西，它还必须增加它的售后服务去更换蚀刻片。因为以一个玩家刚拿到手，他如果看到这样子的话，我相信他没办法接受啊。所以希望边境这一点是可以改善的。OK， 好，那我们开始细看板件。在开始介绍以前，我一样强调了，就是不论介绍哪一家的船模，我一样是尽可能的去避开所谓细节上的考证的这个问题啊。因为每一家所拿到的资料不一定是同一个时期或者是同一份资料，所以做出来的船当然就是都会不太一样啊。然后我们先看到就是边境的说明书，边境的说明书开始介绍它的板件所有的东西啊，包含数量这些东西，然后它的15米测距仪、10米测距仪、127防空炮，然后2个角度的主炮的炮衣，还有一些964 3连装防空机枪带炮盾的这一种它的设计，还有一些土壤包这些东西，然后它的舰载机的支撑架也是用 3D 列印件，然后金属炮管9支，然后它还包含了它的水贴3片蚀刻片，所有的板件数量在第一页这个地方就画得一清二楚。好，再来就是大和号的历史这些东西，包含什么时候开始建造，然后最后是在纺织甲海战被击沉的啊，还有它的历史照片，这些都有。再来就是3D 列印件，红色的这个部分它是要移除的支架，那黑色就是我们要留下来的这个部位。以这个来讲的话，第一个看到的是 12.7 它的高射炮，3D 列印件你可以看到以 3D 列印件来讲，它可以做到很多很细致的细节表现，包含它的爬梯这一些都是镂空的，然后它的外表是有个外框把它保护起来的，所以就算它是在塑胶盒里面，它也不会有碰撞的这个状况发生。好，来看一下，包含侧面的爬梯正面的爬梯，然后里面的望远镜 3D 列印都有表现出来。那除此之外呢，它还有一个塑胶盒可以给你保护，所以这一点我是觉得边境这一点是做得相当的不错。然后这一个是单装的防空，有双联装跟单装的防空机枪都在这一版的 3D 列印件里面一样，周围它所列印出来的范围都可以很好的去保护它的枪管。OK， 这个就是127高射炮跟964单装防空机枪它的细节表现。然后刚刚看到下面那个一根一根的那个就是需要移除的支撑架，它在列印的时候需要有一些支撑。
然后防止它的 3D 列印件在固化之前不要变形。好，再来，这应该是设计指挥所。看到它 3D 列印件，其实细节来讲的话，以肉眼也可以看得很清楚，下面是有带一圈铆钉的，然后背后舱门也都有印出来，所以 3D 列印件的好处，它可以让它并没有所谓的模具的限制的问题，所以你在上面想要做什么样的东西，什么样的细节表现，它就是可以印得出来，这是 3D 列印件的好处。那 3D 列印件也是相对的是比较脆弱的产品，所以在保护的时候，它就必须要保护的比较好。它在列印的时候，旁边的支架要高过于你里面的工件，以免说在盒子里面的时候碰撞会有损坏的现象发生。然后再来这一版，OK， 964 3连装防空机枪，总共2版，28挺，所以有28座的防空机枪，应该就是刚好大和号的防空机枪的数量。然后它的 3D 列印有一个缺陷，我们都知道，旧日本海军他在使用3连装防空机枪的时候，它的瞄具是一个镂空的圆盘。然后镜头来讲的话，你看能不能有办法对焦在它的瞄准具上面。来，瞄准具我看起来是镂空的，但它所有的细节都还表现的还不错。这就是 3D 列印的成果。以现在做模型来讲，真的是很快乐啊！你要做这个3连装防空机枪，你只要把支撑拆掉，拆下来，然后安装上去，粘好，上色就结束了。不然以前那个时代还要粘10颗片，还要组合塑胶件，还要粘金属枪管，那个工作时间都还蛮长的。好，再来这个就是比较盒子比较大一点的 3D 列印件，我自己那盒我也是还没拆开来看，所以看看它有什么东西。好，大和剑桥上面的15米测距仪，以这个产品来说啊，我觉得这个 3D 列印看起来有点太粗了一点，并不是所谓的粗糙，是它有一些细节的表现，我第一直觉看起来就，你看它的栏杆，有没有这些栏杆，感觉有点太粗了一点，而且它少了一件非常重要的东西啊。每一家厂商在做这个东西，除了田工以外，都是用10颗片，他们没办法做到大盒上面的这一圈是属于一个外展的状态。结果它连列印都是列印成直的，
这个蛮可惜的，它都已经做到3D 列印件了，它这一圈照理来说是要有一个外展的一个形态，那整个看起来的效果就会完全不一样。我看一下我这边，这个是很早期，应该是去年我做的大和号。哦，我们可以看到最上面的这一圈，这一圈栏杆，它是倾斜往外的角度，然后到后面才变平的。如果它列印的时候把它列印成这个角度的话，我就觉得，哎，这个就看起来就很漂亮。好，然后我们再看下面还有什么东西。好，这个是水上飞机舰载机的支架，就在弹射器上面的，还有包含它的运输的车子。那这一包我看一下，没意外应该是96的3连装带炮盾的防空机枪的炮塔。对，没错。好，来看一下这个东西印起来就相当的漂亮。我们看到上面的栏杆，然后前面的栏杆，然后镂空的爬梯，然后包含枪管，枪管也是镂空的，然后旁边的这个应该是类似铁卷门的设计，所以它会有一横一横一横的这个横纹的这个状况，这个是正常的。然后看起来上面也可以看到很多细微的铆钉的设计，所以3D 列印来讲的话，96是3连装防空机枪，这个就做得相当漂亮。这个是后射击指挥所的施密测距仪，一样，哇，这个栏杆很粗啊，你看到它的爬梯，爬梯也很粗啊，所以它这个反而就没有那个细致度了，就跟塑胶件几乎快要一样。然后这个观测所的门也没有做打开的方式，它就给你，我是觉得这样子看起来还蛮阳春的啦。来看一下，有没有？旁边这边这个，这是属于关闭的状态，不然照理来说它是可以回旋打开的。它做的是关闭的状态，所以前面这个也关闭的状态，这样讲起来是合理的。这个就是土壤包，嗯，一些防空机枪旁边的沙包，这个就蛮细致的，我觉得这个是可以独立贩售的好产品啊。毕竟日本海军也是都会在甲板上堆这种沙包，所以这个是我觉得是一个蛮好的东西。还有蛮多形态的，而且我还不知道收不收得回去。好，再来，3D 列印的炮管，这个角度看起来是俯仰的状态，那这一个呢是平的状态，剪开看一下。
很明显看到哦，角度是不一样的，一个是仰角哈，然后这个是平的，然后炮衣上面的皱褶也做得很漂亮，然后我发现了它的猎印上竟然有气泡孔，这个地方有气泡孔，所以品质没有说到非常的好，好险它数量给的非常多啊，所以你就可以交替的使用。哦，去看一下金属炮管。OK，所以它的炮管必须要插的非常的深啊，非常的深，应该是要插到最后这一条线。我试试看，直接把它弄下来。我在拆它的支撑的时候，还蛮好拆的。什么东西？这不拆没关系，拆了吓一跳。我操，那个炮衣太大件了，整个炮管掉进去。原来德国元首讲的是真的啊！它的炮衣跟它的炮管的配饰度不 OK 啊。一样。哇嘞，好吧，你只能用瞬间胶点在炮管上，然后插进去的时候自己注意哪边该停留，然后让它固定，只能这个样子而已了。所以这个东西尺寸没有抓好，哇，好 ，OK， 下一个设计指挥所，铆钉都有印出来，上面这边它已经开孔了，不过它里面没有留中空的，因为这个地方它照理来说这边还会有一只望远镜啊，那印起来的感觉看起来也是没有非常的细致啊，说真的没有非常的细致，细节都有，铆钉都有印在上面，细节都有，可是缺少了一些重要的东西。好，那这些就是剑桥上面一些像馒头的东西啊。好，编号都有直接帮你印在上面，所以你不需要照着形状去找东西，还可以照着编号找东西，这一点我是觉得还不错。不过有的 3D 列印件来的时候就是黑色的，所以你也看不见你要用的东西是编号是几号。它这个橘色的反而比较好辨识。再来就是一些板件的说明图。组装上来讲的话，我看起来不会困难到哪里去啊。因为我已经做了它的船身，还有后面的
甲板这个部分组装起来是真的还蛮简单的，它就介于田宫的78030跟78025之中，主炮是包含了有内构有内构的结构，所以下面的弹药库这些东西，包含弹药的输送管道，这些输送电梯都有做出来，然后后面的主炮机构，还有这个应该是叫做冷水阀，在冷却炮管用的，然后测距仪啊，包含后面的炮栓这些都有，所以基本上它整个结构就跟1:200的福基密的大和号的主炮看起来是一样的东西。好，烟囱的部分拆件也拆的不算复杂啦，这个不算复杂啦，不过它也有相当多的蚀刻片的零件，要固定在烟囱外面这一环的下方。然后附的是一体式的环晶啊，制作上应该不会很困难了。OK， 好，我们开始看板件。现在换介绍板件。边境的板件它的开模方式是跟富士美比较接近的，所以是左右2块的船身啊，然后它尽可能的表现出船身的细节，看来这些钢板纹路，这是现在的玩家比较喜欢自己去做出来的东西。现在边境它就直接帮你开好了，所以它就是都有这些钢板的纹路在上面。以前我们都还要贴遮蔽胶带，或者是贴胶板在上面，然后自己去制作这些东西。那后来我就发现以这个焊缝来讲，这应该是焊缝，它的焊缝我们不讲所谓的考证，可是我们要讲的是这个东西合不合理。这个焊缝跟一个1:350的水冰放在一起这焊缝几乎跟一个水冰一样大，所以这条焊接缝跟一个人一样大，我是觉得好像不太对。它如果是一整面过来只给一条刻线，我觉得这个焊缝是合理的，然后它凸出来这样子，就可能是为了它要表现出它的细节，所以它才做这种设计。然后一样，就跟我们之前提到的板件在这个地方蛮可惜的，有这个合模的这个线，然后有高低的落差，这个是高低的落差，然后再加上下面的这一条钢板纹路，它的走向是跟着里面的这一条，所以它这边变成了一个变形的这个状况，这个就蛮可惜的。它照理来说应该要跟着上面的这一条这样子走，然后下面再稍微放大一点点，这样子会比较合理。那放大了之后，跟着最下面的这一条一样要做修饰，这个船身才叫漂亮。那现在目前这个状况来讲的话，以船身来讲，就只有这边比较可惜，然后这里一样有一条合模线，这个地方需要打磨。其他的地方，还有我在制作的时候，我发现了一个问题这个地方它照理来说应该是要做开口的，因为它如果是在港口外、港口内下锚了以后，有的锚是从这边出来，固定在一个浮球上面，在港口里面的时候，所以这个地方它不应该是做凸的，它应该做的是一个空洞，这样才对。就这个地方比较可惜。不过手动是可以把它切掉，然后再开一个洞出来的。船身来讲的话，就是这一些弦外电路有开出来，然后到后面这边出来都有。
这块板件比我之前拿到的那一块板件还要好很多，因为我之前那块板件就像这样子，水口有破掉，这个注料口是破的，所以你就变成说还要再重新补缝。那船身在接合的时候是靠这个卡榫的设计，一边是凸的，一边凹的，然后长度也比较长，就跟一般的厂商只做一个点来讲的话，它的固定力道会比较大，所以它的船身在胶合粘合起来之后，上下会跑的这个范围就会小很多。这个是船身的部分。OK， 好，再来是甲板的部分。甲板来说，你看它的前甲板、舰首甲板这边的焊缝是明显的比较锐利，不管是跟哪一家厂商比啊，它都算锐利。我们这一集不是以比较来说，就是以你实际上看到的感觉，它的凸线就很明显，所以模型制作起来上了漆以后的效果就会很明显，这一块它的细节就会特别多。好，再来飞行甲板，所有的焊缝的纹路然后防滑纹路可以仔细看它的防滑纹路，都有设计出来，包含旁边的。所以以板件来讲的话，飞行甲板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不过怎么跟之前的好像有点不太一样？好，没关系。再来就是主甲板，主甲板呢，它的第二主炮这个地方，它是已经把主炮的炮塔给开在上面它的座是开在上面的，所以不需要再另外再粘合。那前面的话，通风口的这些设计也全部都有留出来那再另外再连接就好。这种一体式的甲板一样，我认为它在上色是比较好处理的，不要像旧版的田宫这边会有一条缝，那你在后续的制作就会造成很多的困难。所以这种甲板有没有木甲板对我来说都不重要，你只要上了木甲板的颜色，在做了旧化或者自洗以后，其实甲板它看起来就可以很逼真，就很像真的，是不太需要使用木甲板的。然后再来就是后机库的设计，它是直接到前面去的范围很大。然后防滑纹路内侧机库这个地方就没有给出防滑纹路，然后也没有水上机的轨道所以它比较不重视这个里面的这个空间。然后机库的门的轨道它反而有做出来反而是轨道没有在这边。OK， 好。这个其他的这些板件，这种小零件，这些看起来就是舰岛旁边的127高射炮的那种射击安全框，避免你的127高射炮去打到自己船上的建筑物，所以会有这一些这些框架的设计。然后这个是它的127高射炮，有炮盾的。它没有炮盾的127的高射炮是使用3D 猎鹰件然后这个是有炮盾的，看一下，上面都有铆钉，而且铆钉很锐利然后旁边这边也有整排的铆钉，所以以炮来讲的话，我觉得炮反而是边境的强项。那内部看不到的，它就给了一个简单的机构前面的一个挡板，然后
炮管的设计，然后炮座这个样子。这个是它的127高射炮，有带炮盾的。OK， 来，这个是其他的细微零件的部分，然后包含了剑尾的细染装这些东西，然后剑手的造型，前面还可以贴一个菊花纹哦，这个是非常重要的设计。烟突的部分，板件来讲的话，看起来都蛮锐利的啊。然后烟囱的旁边的这个平台啊，这个平台我看把它打开好了，里面反光。这个平台啊，你可以看到它在探照灯的周围都有这些纹路，这个有做出来，反而是这边少了防滑纹路。那这个地方重不重要？我是觉得还好，因为旁边有4座很大座的探照灯，所以你会看到这个地方的几率也不会很高，而且大合级的烟囱其实本来范围就很大，然后再来就是你看它这个桅杆，它的这个设计哦，你这样看桅杆是不是歪的？所以我是建议桅杆要么你就另外开一块板件，要不然就会像这样子然后一个不小心就断了然后桅杆也没有金属件可以替换，变成你还要再另外买。OK， 主炮。边境的主炮一样，跟我上次拿到的版本是一样的。你可以看到它朝上的这一面有一个比较，我感觉啦，这个是特殊做过的一个纹路啊，一个类似铸铁的样子。然后可惜的就是，这个核膜线这一条核膜线很明显。那它的炮塔跟其他的大核主炮不一样的在这里，它多了这个折角，所以你整个炮塔看起来就很棱棱角角的，很锐利主炮来讲的话，边境的大核真的是它的主炮做的比较漂亮，那前面这个在压炮衣的这个框上面的铆钉也都有开出来，然后旁边的这个我不知它照理来说，它蚀刻片是没有这个地方的护栏，那它有留下栏杆的孔位，有这个定位孔位，所以在安装栏杆的时候，没意外应该会算蛮好装的。来，烟囱。烟囱的表面细节满满的铆钉，不过因为开模的时候，它的模具一定是这样子离模的，所以你看它这边的铆钉有没有被拉成长条状？这个地方的铆钉明显就会比较长一点点，然后转到正面的时候，它就会变成正常的铆钉，一颗一颗一颗的，不会像这个长条形的，它的细节是为了要增加细节，所以设计了这个铆钉，可是又没有顾虑到它分模的方式，所以到最后呢，就会变成这个状况。然后这里也是一样，我看呢，这里有一条核膜线，核膜线以下，它的铆钉长的是正常的铆钉，一颗一颗的，然后上面这个就长条形的，什么样的形状都有，就是铆钉这边全部都是变形的。那大核我记得它这边会有一个环状走道，
所以到时候看这个环状走道能不能够把这些东西遮住。如果遮不住的话，变成这些铆钉全部都要铲掉。不过你看它大盒的烟囱这一根的设计就其他没有任何一家厂商有这个设计，所以这些东西它印在上面，这个是蛮漂亮的细节，这个必须要说。然后后面这些管线什么都有做出来，所以实际上来讲，其实以边境的大盒的细节程度跟其他家的是不太一样，那细节也是蛮多的，只是怕有的时候因为模具的设计的关系，这些细节反而变成扣分的项目。这个是3座主炮的内构，可以看到它的炮的这个应该是怎么讲呢？炮塔内构，对，它就是炮塔内构。那这个机构叫什么，我就不知道名字了。底下的弹药库设计都有做出来，然后弹药的输送管道这个也有做出来，炮栓也有设计然后炮栓前面的这个应该是讲说炮弹的炮膛吧，这个机构也有。这个板件跟1:200的富士美的感觉就很像，包含它里面的这个隔板，你看它的隔板上面，哇，铆钉也都在上面，有没有？这块隔板铆钉也在上面，可惜这个东西是在内部你看不见。我还没有做到炮塔的这部分，所以我突然想到，万一它的 3D 列印的炮衣是卡在壳的外面，那我每次要调整炮的角度，我要怎么调整？因为它的 3D 列印，它的金属炮管是要插到炮膛里面去的，所以这个到时候我们在制作的时候才会看，这边有没有问题。然后这个是炮塔的底座，底座就比较没有什么好看的东西然后炮塔上的观测所，就是大合级的主炮旁边的2个耳朵，这个耳朵的设计说实在的就很漂亮。你看到这个以前我们都是要另外再贴蚀刻片上去，它现在就是直接凸起来的设计给你了，上面整排的铆钉都有。好，然后它在这个地方就不用再另外做一个接合，它直接开一体的给你你只要把下面这块粘上去，然后稍微修一下希望它不要有很大的缝隙，然后再粘上主炮就 OK 了。然后里面的这5个点都有开出来，所以主炮我是觉得没什么很大的状况，主炮确实也漂亮。OK， 它的驱动桨，看起来造型上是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然后它的探照灯看起来也没什么很大的问题。这个就是飞行甲板下面的固定桩，它的支撑结构。这些支撑结构它是用塑胶件别的公司出的大部分都是会换装成蚀刻片，边境偏偏给你出塑胶件。塑胶件也有好有坏，就是你在粘的时候，你用的是模型胶，一次机会，粘上去以后没有下来的机会。蚀刻片的话，你还可以用除漆解胶剂去把快干，就是超级胶这些东西洗掉。那边境的话，你就必须要抓好位置然后认好编号，然后粘上去
我在制作边境大盒的时候，我发现它的说明书出错的几率比较低其他的像野火的，它的说明书，它的出错几率就非常高，所以你在装的时候，你就必须要不断的去试装，试装到最后，你才确定是不是这个零件。好，来，这个是它的主舵。主舵造型跟其他家不太一样不过它在上面都有开出钢板的纹路，这也是对船底也是个加分的东西。然后副舵它反而就没有开到什么东西。那这个是后面的机库的框架，机库门的框架，然后这个是小艇的舱门，OK， 好，这个是传动轴所会经过的人字架，这个就没有什么很大的问题了。这是副炮下面的两个圆盘的盘座，再来 12.7 高射炮，它的炮座。这一块是剑桥后面的一个平台，就是它在拉信号旗的那个部位，它是长这个样子。那有没有防滑纹？我是觉得有是加分啦，没有也没有说不行因为这个部分我没有看过实际上的照片，有没有防滑纹？说真的，我也不知道。那有当然是比较漂亮，OK， 好，然后12.7 高射炮的炮座里面，你看全部都是有防滑纹的，而且开得很细，有没有？它的防滑纹路就很细，这个是内部的设计。所以如果这个部位没有蚀刻片，没有改造件，这样子其实我觉得也 OK。你只要上了色以后去做旧化、去做自洗、去 wash 它，其实这边看起来还会蛮丰富的。然后小的这一些964 3联装防空机枪的平台上面也都有防滑纹路。那塑胶件开出来的沙包然后这是安全框。好，这个是它经过大改装之后，以前的大和号它的副炮还在左右两旋的时候还没有这个东西，后来改装之后就有这个东西，这个叫冰原带机式，它的位置是在剑桥的后下方，那上面这个平台每一家几乎都会开出防滑纹路，边境不意外，它也是开出了防滑纹路。好，然后这个是左右两侧12.7 高射炮的炮塔，舰岛的左右，你也可以看到上面都是有防滑纹路的，然后防滑纹路还非常的细不过照光线一看的时候，就发现这边好像有点问题，就模具有可能有点糊掉，所以会变成现在这样子。它的纹路如果开的大一点点，我觉得反而会比较漂亮。这个太细了，太细，你在喷漆的时候，你气压跟漆的稀释比例要抓的比较好，不然就很容易很毛躁。OK， 来，水上飞机弹射架，这个东西的设计就蛮新潮的
你看它铆钉全部都开在上面啊，然后是一个么字形的一体式的结构，然后它的底座，我看一下它的底座是，底座在这一把啊，然后没意外的话，这个应该是里面弹射器的除气筒，这个应该是弹射器的除气筒，所以这一个再加上底板啊，对，再加上底板，然后直接弹射架盖下去，弹射架就做好了。确实，以塑胶件来讲的话，这个设计是目前看过可以算是最好组装的弹射架。好，然后这个是探照灯，细节也都开得不错。好，这个就是一般的那些9643联装的防空机枪的一些平台，不管它是在甲板上还是剑桥上，你看它全部都是带有防滑纹路，细节都有，然后弹药箱，没有那么不堪，它没有那么不堪，只不过因为还没组装，所以都不知道，组装之后才知道。再来这一包舰岛中央的结构啊，剑桥分成上下的结合啊，它是这样子直接组合的。看起来它的剑桥是目前所有大盒里面最好装的，就啪这样，好啦，完工啦，你就装其他配件就解决了。这可能是最简单的设计啦。不过你这条缝如果没有处理好的话，那就是灾难。然后前后2座副炮的炮座一样哈，你看所有的铆钉，满满的铆钉铆钉然后爬梯的形状上面的铆钉，确实这个看起来就很细腻。好，然后一样里面的防滑纹路也有，上面的铆钉也有，旁边的装甲的这些焊线也有。模型基本上来讲，做到这么小的比例你就不要再去要求说，这边应该是要焊线，这边应该是要怎样，那边是应该要怎样。如果真的都是照你所讲的这样，那为什么比赛的时候还有这么多人要加一大堆的细节上去？对不对？好，再来，你看这个就是我拆包装的时候就发现这边已经折到了，好险没有折得很严重。这2条它的水贴有附这一张纸压着，避免水贴去粘连。拿出来看就很明显了它这个已经受伤了。这2条就是飞行甲板上的油布甲板的走道，这是开整块的给你的所以你就喷上咖啡色，然后把上面的压条颜色刮出来贴上去，好，完工。然后蚀刻片里面包含了我刚刚有提到的烟囱旁边的环状走道，飞行甲板左右2侧的这一个栅栏一些卷扬机的设计副炮后面的走道，然后这个3角吊车、起重机，这一些烟囱里面的结构它也有做好。烟囱的顶部，卷扬机的侧面，然后单装防空机枪的平台、舱门，然后电探，
电炭在这里，大河头上的那个最主要的电炭，这2个，然后这一板呢，栏杆包含副炮上面的栏杆，只是它的栏杆可惜的是它没有做出那种下垂的感觉，它直接开成田字形给你，可惜就可惜在这样它如果开成这种有下垂的重量感，那效果应该会更好。好，这个一样，好，来副炮的栏杆，这里也是副炮栏杆，然后有一些环巾这个是烟囱旁边的环巾，所以基本上它的10颗片的数量并不算很多，可是不可以因为10颗片的数量少，就说这个套件是适合新手因为适合新手的话，那不应该会有10颗片的出现。你要有10颗片，然后你就要准备10颗片的折弯平台、10颗片钳，然后还有一大堆的工具、快杆这些东西。所以你说你要一个新手去买这么多的工具，我觉得好像有点让人家太花钱了。所以它本身就不一定是对所谓的新手所设计的。好了。这个是补了一些 3D 列印件的开箱如果对边境大河有任何的疑虑觉得哪边好像没讲到可以在评论区留言给我有机会的话，我会在制作过程当中再把比较重要的东西拿出来继续讲解给大家听。一样，我希望我的频道讲的是客观公平模型本身表现出来好与坏，这个是它开始销售就已经决定的东西了。现在是没有什么所谓的挽救的余地你说这个东西好不好？它也是大和号，对不对？看起来光看那个箱子就会让人家想要买，那个盒绘就是真的画得很漂亮那个盒子就会让很多人想要买回家了。那买回家以后做不做得起来，漂不漂亮，看个人功力跟造化。我是觉得我要把它做得很漂亮的话，可能我还要再多练个2-3年吧。OK， 好，那我们下次的节目下一集一样是3艘大和号的组装继续对比下去下次见。